你起来站着，我特意向你显现，派你做奴仆，做见证，将你所见之事，由我将要指示你的事，证明出来。我也要救你脱离百姓和外邦人的手，差你到他们那里去，叫他们的眼睛得开，从黑暗中归向光明，从撒旦权下归向神，又因信你，罪得赦免。和一切成圣的人同得基业，弟兄姐妹，大家平安。平安。我们又再一次来到神的面前做敬拜赞美。好，我们现在请四位弟兄姐妹做我们的敬拜。
因为你，我们才能够在站在你的面前。因为你已经用你的宝血来清洁我们，虽然我们已经犯过了你。Thank you.
眼睛看到主耶稣，我们看到主的道路，主的标杆在哪里？Thank you.
啊，你说我们都是独一无二的，感谢你用你的宝血来换暖我的生命，我的生命是何等光明，我们每分每秒都要跟你在一起，我们永远不要离开你，因为你的手是何等扶持我，让我们的生命